政法委的一个战友告诉我说，他说七哥，我有天回家，我先生正在电脑前啊，这个看一个这个 PPT，是当年的 Zoom 啊，这个 Zoom 发展的计划。他说我曾经告诉过你，啊，Zoom 是完全啊把这个思科的几十个中国人给带走了，那几十个中国人在思科活的也是猪狗不如。出来了一个叫张一鸣，是叫什么？还不是叫啊？叫什么？我山东老乡啊，山东人，给带走了，出去成立了这么一个，就所谓在线聊天，完全就没法支撑，钱都没有的情况下，没人理的情况下，给共产党的安全部、政法委提供了个方案。这个方案被咱们政法委这位女战友的先生，这位女战友先生就是国家战略方面的啊，我就不方便说了。马上报，竟然得到了习近平、王岐山，啊。还有这个公安部部长赵克志的马上的批示啊！我现在我是直播 Zoom，我是直接说啊，马上成立了专案小组。Zoom 能干什么啊？Zoom 的战略当时普及90%的世界的教育机构，兄弟姐妹们去查查，Zoom 几乎世界90%的教育机构。第二，普及全世界的法院50%，现在达多少知道吗？86%，全世界的法院。第三。全世界的500强企业达到1%，现在已经达到了60%。普及各国政府视频会议系统到10%到15%，结果现在是普及70%。然后军事部门说普及5%，现在普及25%到30%。啊，我先不说抖音，我就说了一个 Zoom，Zoom 从当时的亏损破产状态，由于共产党的支持。短短的它是2019年到2020年的病毒，就是病毒最大受益者达2200亿美元。今天，